季初河，清源是被你害死的。他该死，他害死了我唯一的儿子。沈成景，你不但不为儿子主持公道，反而要接季清源和他的孽种回府做沈家嫡子，你枉为人父！如果不是你，我早就娶清源为妻了。季清源当初要是看得上你这个落魄寒门沈公子，就不会嫁给淮阳王府的世子了。你现在位极人臣，都是我为你谋划的。你放屁！清源一直心悦于我，那是因为淮阳王府被满门抄斩时，你能救他，蠢货。季初河，去死吧！如果有来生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们这对狗男女。新婚？难道我重生了？可这里是淮阳王府，看来我那同父异母的妹妹季清源也重生了。世子爷，您等等！世子爷，您不要再闹了，今日可是你大喜的日子。滚开！本世子要当着季清源的面和别人洞房。季清源，你非要嫁给本世子，本世子就让你明白招惹本世子的下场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。谁啊？季初河。季初河？你是季清源的姐姐？来人啊！新娘子抬错了！新人已经洞房，这亲事换不回来了。你也与世子拜堂行礼，我与你父母商议过，不如将错就错，让你做世子夫人，你可愿意？我不同意。无非既然抬错了人，就将季初河送回去。你既与季初河拜堂，她就是你的妻。你们当本世子是什么？本世子可受不了这委屈。错就是错，怎么能随便将错就错呢？本世子就要退婚。错就错了，进了王府的门就是王府的人，这是天意，不可违。你真当我不敢弄死他吗？初河愿意，儿媳拜见母妃。倒是个懂事的。起来吧，以后你就是王府的世子夫人，早日为王府开枝散叶。母妃切勿动气，免得气坏了身子。儿媳与世子既已经是夫妻，来日方长。是，这事也急不得。你们下去休息吧。哼！母妃，儿媳斗胆，还有一事，请求母妃。何事？儿媳的陪嫁嬷嬷和丫鬟全在沈府，身边跟着的都是妹妹的人，儿媳用不习惯，想请母妃给儿媳暂时指派个人手。青罗，你先去夫人院中帮忙打理几日。是，王妃。多谢母妃，儿媳先行告退了。派人去查清楚，今天季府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花轿为何会抬错？还有沈府那边，洞房的时候是什么情况？是，奴婢等会儿就派人去查。王妃，奴婢还有一事不明，您怎么将青罗派过去了？是不是太抬举季初河了？哼，他哪是要人伺候，他是要人撑腰。世子夫人，这样说不对吧？我们是二小姐的陪嫁，你的陪嫁和嫁妆都在沈府呢。是吗？季清源的嫁妆几乎要掏空了季家。孙嬷嬷，嫁妆箱子的钥匙都在你的手里吧？这是二小姐的嫁妆，你想干什么？孙嬷嬷，你把嫁妆箱子全部打开，按照清单核对一遍，明日一早与王府管事对数，好方便入库。入了王府的库还了得，不全成他季初河的私人财产了？别说二小姐，就是郡守夫人也要不回来呀。世子夫人要是在二小姐那里，不在奴婢身上。既然不在你身上，那也不必去沈府麻烦二妹妹了。青罗姑姑，麻烦你找几个人来将锁撬了，明早造册入库。好的，夫人，奴婢马上叫人来。不，这是二小姐的，你不能动。
来人，把这个老刁奴给我拉开！耿氏把这些人的卖身契全部交给女儿，就是想让这些人死死效忠他的女儿。我身边就一个嬷嬷和一个一起长大的丫鬟，卖身契还都捏在耿氏手里，这区别真大。世子夫人，这些嫁妆到底是继父的财产，你这么做是不是要和老爷夫人说一下？别说这些嫁妆我不用同娘家人商量，明日我就是把孙嬷嬷你发卖了，也是我一个人说了算。孙嬷嬷和春之墓中无主，都拉去跪一晚，好好反省反省。孙嬷嬷，先忍一忍，二小姐一定会把我们和嫁妆一起要回去的。今晚有劳青罗姑姑了，明日一早还请姑姑帮忙与王府的管事对接一下，把这些嫁妆都造册入库。好的，夫人不必客气。王妃，昨夜世子夫人惩罚了陪嫁来的一个嬷嬷和大丫鬟，让两人在院子里跪了一夜。只罚了2个下人。不仅如此，夫人把所有的嫁妆箱子锁全砸了。今天一早，嫁妆全部登记入库了。哼，瞧着他娴静温雅，还怕他是个软柿子。抬错花轿的事儿也有眉目了。季清源是故意上错了花轿，还封了下人的口。沈府洞房的时候竟没有一点异动，明摆着将错就错，火急火燎的生米煮成熟饭。这么说来，那季清源是瞧不上王府，上赶着嫁去沈家了。世子夫人肯定也早就觉察到了，一直到了世子爷闹到新房，才揭开自己的身份。王府和沈家，但凡有点脑子的人都应该知道怎么选。她能借此良机嫁入王府，也是她有这个命。我喜欢聪明的女子，但是如果聪明用错了地方，我定然容不下她。是，什么都逃不过王妃的法眼。那季清源，王妃准备如何处置？暂时先留着她。再为这门婚事跟我赌气，母妃不怕你难过。实话告诉你，她早已心有所属。原来如此，那母妃可否告知儿媳，世子心悦之人是谁？儿媳愿为世子促成此事，将他纳为妾室，也好让世子得偿所愿。哼，世子心悦之人是太妃身边的侄孙女徐嫣儿，她祖父曾是乞丐，这般出身的女子怎能做世子正室夫人？我本愿让她为妾，可这徐嫣儿心比天高，宁死不从。和儿，你必须想办法抓住世子的心，把她从徐嫣儿身边抢回来。母妃息怒，这件事儿媳自有办法，定不让您与世子母子离心。这是母妃出嫁时的嫁妆，虽有好些年了，今日赠与你了。多谢母妃赏赐，这镯子一看就价值不菲。前世嫁与沈承景，一心一意为了夫家，到头来换的却是那样的下场。这一世，我要为自己而活，绝不会再依靠男人。徐嫣儿，这位是世子夫人，王府养着你，你非但不感恩戴德，还魅惑世子让他休妻，真以为世子对你鬼迷心窍，我就动不了你吗？母亲，是我要休妻，与嫣儿无关。她出身低微又如何？总比某些嫁错人还死赖着不走，贪恋王府荣华富贵的女人强。母妃息怒，世子所言不假，我本是错嫁而来。今日见世子与徐小姐情深意重，着实动容。只是我想问问徐小姐，你要的是与世子相爱相守，还是世子夫人的身份？自然是与世子相守。母妃，徐小姐与世子情比金坚，求您成全他们吧。得到世子的人和心了，想必也不在乎那点名分，除非徐小姐想要的不是世子这个人，而是世子夫人的身份和淮阳王府的荣华。和儿识大体，这事便交给你张罗了。母妃，郡守庶子娶妻尚且重门第，世子身为王府嫡子，将来更是要继承王位，难道就不明白母妃为你择妻的苦心吗？如今你既不为孝道，又能与心爱之人相守，世子还有何不满？若我纳嫣儿为妾，只独宠她一人，母妃可会应允？
可以，但和儿是你的正式嫡妻，你要给她应有的尊重，不可作践她。母妃此言当真？那请母妃与儿子击掌为誓。恭喜世子，恭喜徐小姐。季初河，哎，你不知道和儿有多贤良淑德，堪称当家主母的典范。和儿她一听到世子与徐嫣儿私下定情，便求我做主，让世子纳徐嫣儿为妾了。母妃谬赞，其实是母妃疼爱世子，既顾全了世子和王府的颜面，又不委屈世子。您本也不屑棒打鸳鸯。祖母，我一定不会亏待了嫣儿。母妃也答应我了，允我独宠嫣儿一人。安儿，你可知道，妻是主，妾是奴，身份天差地别。将来就算是嫣儿生的孩子，她也只能是庶子，这还不叫亏待吗？太妃娘娘多虑了，将来徐小姐和世子生下孩子，可以记在我的名下，一样是嫡子的身份。你大言不惭！祖母，我知道，让嫣儿为妾的确是委屈她了。我会用我所有的积蓄，给嫣儿一个不亚于大婚的正式仪式。萧燕安，太妃娘娘，世子愿为徐小姐倾尽所有，这份感情我们旁观者都为之动容。难道世子的一腔痴情还比不上一个正式的身份吗？嫣儿是本宫养大的，并不像她攀附权贵，本宫绝不允许她沦为妾室。祖母，安儿，不是祖母不成全你们，你母妃说的是，嫣儿的出身是低了些，做不了世子夫人，那就让她嫁到门当户对的人家当正妻。太妃娘娘这般安排，可真可惜了王妃成全有情人的美意。谢楚河，你……太妃娘娘，嫣儿来了。嫣儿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嫣儿是太妃娘娘养大的，婚事全凭太妃娘娘做主。好啊，这可是你自己拒绝的，日后再想为妾，就去王府门前跪着求我。你真愿意嫁给别人？嫣儿起来吧，你的婚事本宫会好好甄选，定给你个好前程。是。和儿，快给太妃敬茶吧。谢太妃娘娘。和儿，这5000两银票是母妃给你的零用，谢母妃赏赐。从今日起，你便是这王府名正言顺的主子，也要学着长家了。季初河，我不甘心。一来就得了5000两银票，这日子简直不要太爽，要先在王府立稳脚跟。夫人，王妃怕夫人这边人手不够，特意赐了几个下人供夫人差遣。另外，王妃说让我晚几天再回她那儿去，先在夫人这边帮着照看一下。那就有劳姑姑了。现在算算，我身边有一个嬷嬷，6个丫鬟，4个小厮，这是陪嫁来的。王妃又赐了6个人，加上流华宫原本的人，已有28人。但是这些人中没有一个是我的心腹。等回门那天，一定要想办法把我的人从季清源手里要回来。再快些！季初河没有离开墨园，他和世子一起卸下了。是的。季初河想干什么？他难道想趁着世子不省人事，和世子圆房吗？水。世子，起来喝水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是我把世子从酒楼抬回来的，又在这里守了一夜。谁让你守的？
你昨晚都对我做了什么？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世子，你多虑了，我什么也没干，你的衣服都是下人换的。昨晚上世子教一晚上的嫣儿，我不会对世子生出什么非分之想的。我教了一晚上嫣儿。是啊，你还让嫣儿小姐不要离开你。你听错了，本世子教的不是她。世子，你这是自欺欺人。你爱嫣儿小姐，整个淮阳恐怕都无人不知。可惜啊，徐小姐竟不愿意和世子在一起。还不是因为你这个冒牌货。世子，你真以为是我的原因吗？没有我，就凭徐小姐的身份，真的能成为世子夫人吗？滚出去！以后不许再踏入墨园半步。世子啊，你这样闹下去，徐小姐还真以为你没了她活不了呢。你应该反过来让她紧张才是啊，这样你们才能冲破阻碍在一起。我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徐小姐紧张世子，世子要不要听一听？我凭什么相信你？哼，爱听不听，不听拉倒。等等，你站住！世子将来也要继承封地，成为淮阳王，没能力怎么行？世子如此优秀，在淮阳大有可为，领个差事也定能做得漂漂亮亮。你说我适合领什么差事啊？眼下各地都在招兵，世子何不去军中历练？世子一身铠甲，何其英武，到时出现在徐小姐面前，我不信徐小姐会不动心。世子招兵要走遍7郡，少则月余，多则百日，这些时间徐小姐见不到世子，一定会思念世子。等世子归来之时，徐小姐说不定会不顾一切投入世子怀抱。好，就依你之见。那我就提前祝世子早日抱得美人归。你这么帮我，不会有诈吧？我错嫁进王府，能得世子夫人的身份已经知足了。愿世子和徐小姐有情人终成眷属，这样我的这个世子夫人也做得安稳一些。算你识相，退下吧。那是徐嫣儿的人。了，神救上来了吗？就上来了，还好他一跳就有人发现了。是他。世子夫人，世子不肯将你收房，也不能寻短见啊，死都不怕了，还怕活着吗？你们扶他去换身衣服，再熬碗姜汤给他。是世子夫人。又一个身不由己的可怜人。夫人，王妃的赏赐送来了，是司嬷嬷亲自送来的。虽是上等红木制成的，可这么小的匣子，放不了珠宝首饰，也不会是银票，到底是什么呢？竟是地契！居然是淮阳城中最繁华的街道，一共5间铺子，这可都是时下最赚钱的行当。过段时间再把嫁妆里的3间铺子也收回来，我也算有自己的财产了。夫人，你醒了。青楼姑姑，母妃赏我的地契我已看过，正准备去给母妃谢恩呢。王妃说刘华宫的司库也归夫人所有，这是司库钥匙。太好了，这刘华宫司库应该也有不少宝贝，我不拿就成徐嫣儿的。多谢母妃了。青楼姑姑，你帮我把这几份地契也放到库房吧，还要劳烦你暂时管理刘华宫库房。是夫人，不过夫人也要考虑挑一些得心应手的下人。我知道的，眼下这事急不得，我信任的人还在季清源手里，而且太迫切的培养心腹，反而会让王妃觉得我有野心，不如顺其自然，徐徐谋划。拜见母妃。免礼，和儿过来坐。世子主动领了差事，今日便去了淮阳府。这犟种，你是怎么劝动他的？儿媳只说男儿当志存高远，
他变硬了，总算长大了。母妃，儿媳只是做了一点分内之事，您给的赏赐也太多了。和儿，这些都是你应得的。你是正妻，世子的就是你的，明日便是你的回门日了。世子去了淮南府，只你一个人回去，怕是会招来一些闲言碎语。母妃不必担忧，旁人闲言无关痛痒。你这般聪慧大度，比季清源好太多了。还好季清源去了沈家，世子真是娶对人了。实在想不明白，那沈家有什么好的，怎么能让季清源像被下了降头似的，不顾一切的嫁过去？既然他那么想去，不如让他去试试，看看他到底能不能坐稳沈家主母的位置。和儿，你在季府可有学过管家看账？母亲教过一些管家的术务，账本之类的便没怎么接触了。确实，耿氏是个继母，又怎会真心对和儿好？青罗，给世子夫人吧。是。这些账本你带回去慢慢看，有不懂的地方就问青罗。王妃真要把掌家权交给那个冒牌货啊？我还以为他会被赶出王府呢。你说话注意点，你没看到他身后的丫头抱着的是账本吗？以后还是静着吧。就算当上世子夫人又怎么样？世子一点也不喜欢他。主子的事少议论，世子是不喜欢他，你是王妃喜欢啊。是留在我身边当差，还是回到季府去？你们自己决定。愿意留下的站在原地，想回季府的退后一步。机会只有一次。这我还是算了吧。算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愿意留在我身边？是，奴才春生，愿追随夫人。你可有家人在季府当差？没有。好，从今往后你就留在王府，其他人收拾一下，随我回门。3辆马车，这得拉多少回门礼回娘家？不愧是王府啊！当时都在传季府2位小姐抬错了花轿，还没人信。真是离奇啊！错了不应该换回来吗？嘿，我听说王府发现抬错的时候，沈府那边洞房都入完了。我也听说了，这季府的2小姐看上沈家的公子了，2人早就勾搭上了。天哪，季2小姐还真是不顾礼法。哼，亏那沈承景还是读书人，简直丢尽了读书人的脸。现在看，沈承景身上除了穷酸，还是穷酸。季初和竟和从前判若两人。季清源，你真是疯了！母亲，事已至此，您就算打死我也无济于事。沈郎一定会让我荣华，让我有享不完的福气。你究竟知不知道你放弃的是什么？那可是淮阳王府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我绝不后悔。母亲，你看着吧，早晚有一天你会知道我的选择没有错。清源竟为我做到这种地步，我怎能让他失望？母亲，我回来了。务必还不生气，这一对比，季初和才去王府2天，就满身贵气了。沈郎，莫担心我。怎么不担心？我知岳母生气，我情愿替你受所有的责骂。这2人也不避一避，知不知道外面都传成什么样子了？之前我还不信妹妹和沈公子早就无媒苟合，今日一见，倒是信了。王府里不要抛头露面，免得被人笑话。哦，你怎知道王府的事？这是什么秘密吗？我为什么不能知道？我不信季初和也能重生，只有我才是天选之人。老天爷又给了我一次选择的机会。大小姐带来的回门礼放在哪里？堂堂郡守府，还放不下几件礼品吗？夫人，大小姐带回来的回门礼实在是太多了。
这怎么可能？母亲，这是王妃给女儿准备的回门礼。王妃说世子繁忙，不能陪女儿回来，委屈女儿了，所以回门礼就多备了一些。打开箱子。怎是如此贵重的东西，真是便宜他们。来人，把这只鸡给我抓住！慢一点，这弄坏了我的书籍。杀了！把这只鸡给我杀了！都与你再无一点关系。王妃是看在世子夫人的面子，才准备了这些回门礼。从花家那一刻开始，就已经把王府得罪了，但是我不后悔。好，我不与你们争论这些。季初和，你把我的东西还给我。我欠了妹妹什么东西吗？你还敢装傻？我们两个嫁错，嫁妆也抬错了，你不应该把我的嫁妆还给我吗？你的嫁妆我动都没动，你随时可以去拉回去。抬进王府的嫁妆，不就是给嫁进王府的女儿吗？当时母亲被嫁妆的时候，不止一次提过，王府不比普通人家，嫁妆少了可不行，以免让人觉得不够重视王府。母亲，你说是不是？母亲都不站我这边，前世就是季初和挡了我的路，明明沈郎一直喜欢的是我，都是季初和嫉妒我，害死了我。季初和，我和你不共戴天。妹妹，你虽然嫁去了既落魄又穷酸的沈府，但还是有60台嫁妆的，也是母亲精心准备的，可以接济沈府，日子不会过得太差的。母亲，还有一事和你商议。我在嫁妆箱子里发现了陪嫁去王府的下人们的卖身契，人和死物不一样，人有自己的想法，即使我留住他们的人，他们若不是诚心跟我，必定会生出二心来。今天回来之前，我问过他们的意见，他们都不愿留在王府，愿意回季府来。季初和的人可还在我手里呢，终于有可以拿捏他的筹码了。我竟有点不认识季初和了，难道以前的温顺都是他装出来的？母亲，这些人一走，我身边就没人了。堂堂世子夫人，连个陪嫁的丫鬟都没有，也叫人看笑话。你瞧瞧，我都忘了这一茬了。今日你就在府上再挑几个丫鬟小厮回府当陪嫁。母亲，府上的就算了，我叫曾经照顾我的嬷嬷和丫鬟，他们伺候我这么多年，我用着也顺手。前世一直不和你撕破脸，是因为嫁给了沈承景，还得依靠继父才能让沈承景入室。这一世我嫁的是王府，自然不用再和你虚与委蛇。初和，季嬷嬷和绵竹那丫头不是陪嫁去了沈府吗？季初和，你的如意算盘打得可真好。你刚还说王府的嫁妆是你的，沈府的嫁妆是我的，陪嫁的下人也一样，你还想要我的人不成？我不白要妹妹的人，我和妹妹换，10来个人换2个，怎么算都是妹妹赚了呢。更何况这些人也是妹妹用习惯的，难道妹妹不想把人要回去吗？怎么有种不好的预感？主子之间的争斗，我们这些下人永远都是最倒霉的。看这架势，我们想回季府也没那么容易啊。二小姐，老奴心里只有二小姐，一心想回二小姐身边，请留下老奴吧。二小姐，春枝的心里也只有二小姐一个主子，求二小姐留下春枝。妹妹，他们不愿留在王府，偏偏要去穷得揭不开锅的沈府，就冲这份忠心，你也该留下他们。季初和竟如此折辱沈府，果真势利，如此嘴脸，实在恶心。幸好我娶的不是他。回来，我看你今日要仗着世子夫人的身份欺辱我和清远。这个更是不是个省油的灯，夫人有点骑虎难下了。哼，想和我斗，你季初和还嫩点儿。继母就是继母，半点真情都没有，平时装模作样也就罢了，如今还要演给谁看？我在季府过的什么日子，究竟是不是大小姐该有的待遇，你自己不清楚吗？初和，你说话要讲良心啊！我入府的时候你才8个多月，是我把你一手养大，瞧瞧，这就是白眼狼，养不出的白眼狼。母亲，你是不是忘了什么？
这道伤疤一直蔓延到我的肩膀和后背。耿氏，你不记得那盆滚烫的热水是怎么泼到我身上的了吗？那只是个意外，没想到你还在记恨我，我真是活该呀！我要给人当继母，出力不讨好。季初和，你太过分了！要不是我母亲，你早死了！你赶紧跪下给我母亲道歉！耿氏，你不同意换人的话，我就把人带回王府了。换！母亲，不能换！你给我闭嘴！还不是你留下的烂摊子！季初和到底跟耿氏说了什么？季嬷嬷和绵竹呢？还不把人给我带过来！小姐，季嬷嬷可是曾经伺候过祖母的，季清源她怎么敢动手？没事的，小姐，就是洗了一些衣服。如果没有季嬷嬷和绵竹，我早就死在季府。卖身契呢？去拿他们的卖身契。母亲怎么反被季初和拿捏了呢？季初和究竟和母亲说了什么？我来接你们，和我一起去王府。你没事吧？世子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本世子正与郡守商议征兵之事，季府有人来报，让季郡守回府处理。想着你今天回门，便过来瞧瞧。这季初和看着也没那么讨厌，如果他不成为我和嫣儿之间的阻碍，当个摆设也挺好的。没想到季初和说的话竟然是真的，世子真的在忙着征兵。这怎么可能？世子怎么可能会来季府，还出手救了季初和？这不是真的，绝对不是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今早不是跟你说过，女儿回门，让你好好的办回门宴。老爷，是我疏忽，出了点状况，现在事情都已经处理好了。耿氏，你最好看紧了季清源，别让他再作妖。萧延安他明明喜欢的是徐嫣儿，上一世他为了那个徐嫣儿那么对我，为何换成季初和就变了？对啊，那沈公子一身穷酸味儿，真是没法和世子比。二小姐真是失心疯了，竟然选了沈公子，放弃世子。希望季清源和沈承景能熬得住贫苦的日子吧。你们可一定要一生一世永不分离呀！我和妹妹错嫁一事已成定局，今后我是淮阳王府的世子夫人，妹妹是沈夫人，我就在此恭喜妹妹觅得良人，喜结良缘。季初和，你不要高兴得太早，我一定会过得比你好，沈郎一定会大有作为。是吗，沈公子？那母亲，季初和刚刚和你说了什么？跪下！你和我说世子心有所属，一心想娶别的女人为妻，留在王府也没有地位，还会成为牺牲品。母亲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又不能把重生的事告诉母亲，也只能这么说。可今天季初和风风光光的回门，带了那么多好东西，他要是不受王妃重视，能有这样的排场吗？你说世子不在乎他，可世子分明很维护他。我究竟是相信自己的眼睛，还是相信你那些没头没尾的胡话？母亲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时间会证明一切，包括我义无反顾的选沈郎，以后你都会明白的。已经大局已定，你想反悔都没有机会，路是你自己选的，你自己跪着也要走完。母亲，季初，王妃，世子夫人求见。和儿这么快就回来了，快让她进来。参见母妃。奴婢参见王妃。都免礼，和儿，快来母妃身边坐。母妃，今日回门，
我从妹妹那儿把贴身嬷嬷和丫鬟换了回来。你这么做是对的，当然是用自己亲近的人更顺手。能把自己的人要回来，说明这丫头有些手段。这样的儿媳才是我需要的。母妃，我想让季嬷嬷当刘华宫的长侍嬷嬷，绵竹为一等丫鬟，她们都是识字的，也有能力处理事情。刘华宫由你说了算，不管是陪嫁来的，还是王府原本的下人，一律由王府来支月银。谢母妃。你摆着一副苦大仇深的样子，给谁看呢？参见太妃，回太妃，燕儿实在是有些……从今日起，季嬷嬷担任刘华宫的长侍嬷嬷，绵竹为一等丫鬟，晋升侍候，春生为宫内长侍，其余人各司就职。往后你们定要恪尽职守，严守王府中的每一条规矩。是，世子夫人。这是世子夫人给你们的赏赐，大家切记，夫人最是公正，有功必赏，有过必罚。谢世子夫人。夫人，刘华宫已步入正轨，青罗就自请告退，回王妃身边复命了。这几日辛苦姑姑了，此非赏赐，是谢礼，万莫推辞。日后还需劳烦姑姑，你不收，我反倒不安。少女时，华阳王府录得满门抄斩，有传言与徐太妃有关，王妃的死也透着蹊跷，或许可以从这些账册理清头绪。季嬷嬷，你来下。这是本月长宁宫的支出，870两，690两，320两，半个月竟花了1880两，连明细都没有。哪有这么记账的？钱花在哪儿了都不清不楚。不止本月，每月都如此。青罗姑姑特意提醒，这分明是王妃想让我看清这些糊涂账。王妃是想动长宁宫内卫，王妃需要一把刀，我恰是这把刀。哎，小姐，这事还得好好斟酌。我担心王妃和太妃两虎相争，最后伤的是你呀。嬷嬷放心，我有分寸。母妃近来经理不济，想让你掌管府中庶务，和儿可有信心？儿媳有心替母妃分忧，但没信心完全接管，不如让儿媳先在母妃身边学习，待能独当一面，母妃再放手，您看如何？真是个好孩子，有母妃在，你尽管放开手脚，我信你能担此重任。母妃也该好好享清福了。谢母妃信任。司嬷嬷，你陪和儿去长宁宫一趟，告知徐太妃，今后和儿将协理王府庶务。是，这般年轻能管得好事儿，王妃莫不是糊涂了？府中庶务轮得到一个心腹插手吗？徐太妃这块硬骨头，世子夫人啃得下来吗？真替她揪心。和儿就知道太妃娘娘慈爱，定会心疼孙媳妇。谁心疼她了？季楚河这是玩的什么路子？太妃娘娘疼惜孙媳妇，孙媳妇都记在心里呢。世子夫人，王妃让我给您送赏赐来了，劳烦司嬷嬷跑一趟，替我多谢母妃。夫人安心用膳，老奴这就回禀王妃。这些都是母妃司库的珍藏，工艺绝非寻常匠人能及，单这香球就价值千金。小姐戴上这花冠，定能艳压群芳。王妃对您是真心喜欢的。记得王妃如此看重，明日就从长宁宫的账目开刀了。今日叫大家来，是想和诸位认识一下。母妃信任我，让我协理王府庶务，日后还要养正各位管事和嬷嬷。夫人请吩咐。我没别的要求，指望人人都按规矩办事。有了规矩，凡事才有章法，才有据可循。任何不按规矩办事者，不管主子是谁，绝不。马管事有何事？报账支银子。我今天去帮太妃娘娘买了些东西，让账房给我支银子。报不了。为什么报不了？放肆！你有什么资格对世子夫人大呼小叫？老万，你敢顶撞主子？王妃管家时，账就是这么报的。你不给我报，我就去找王妃。你去找王爷也没有用，只要是王府的人，就得按规矩办事。想支银子，就拿票去。你是想查太妃娘娘的账？不，我只要票据，买了什么就拿什么票据来。
无论是谁，我只认票据支银子。好，你等着！慢着，马管事，我今日的话你可能没听进去，那我再说一遍。太妃娘娘，他打的不是奴才，是您的脸啊！季楚河，他怎么敢？反了，混账东西！太妃息怒，别气坏身子。太妃，季楚河敢如此嚣张，定是有王妃撑腰。这还用你说？你要是争气，哪有他季楚河的份儿？明明是您不争气，否则我早该是世子夫人。是，一二知错。你去和鸾宫找王妃算这笔账，我倒要看看他怎么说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王嬷嬷，我来见王妃有要事。不巧，王妃一早去梵音寺还愿了，怕是要住几日。夫人，这是采买票据，请您过目。王嬷嬷，这些票据都合规矩，交账房入账就能支银子。是。我罚马万不是因为票据，是他一个奴才敢对主子叫嚣，不罚岂不是要无法无天了？若是人人都像王嬷嬷这般知礼，我自然以礼相待。夫人说的是。季楚河没为难你，也没查票据。没有，他给的爽快，一句多话都没说。这季楚河唱的哪出？太妃，奴婢猜他是新官上任3把火。一个个什么东西，你们也敢骑到我头上耀武扬威？都给我滚出去！出什么事了？儿啊，你娶的什么悍妇？他要把我们都赶出去！我嫁的是你，不是他们，凭什么要我养着一大家？弟妹，你管家，一家子吃穿自然靠你。清源，你当初换嫁也要嫁沈成景，现在都嫌弃我们了？我爱慕成景，与你们无关。我待他不好吗？你们有什么资格挑三拣四？清源别气，都是误会，解开了就好，别伤了和气。沈成景今天必须赶他们，你不同意我就回继府，你选他们还是选我？你先回房，这事我来处理，好不好？哪有这样的媳妇儿？吃饭分两样，他吃山珍海味，我们吃糠咽菜。素兰就偷吃他2盏燕窝，你看造孽呀！养出了不孝子，娶了媳妇忘了娘，要赶我们走啊！继府小姐就当仗势欺人吗？我们沈家容不下你这尊大佛！你们算什么东西？花我的钱还摆脸色，沈素兰，你又算哪个葱？哎呀！二嫂，你不喜欢我就打我一个人吧。你以为我不敢？你就是欠打！敢打我女儿，我和你拼了！知道，狗奴才敢动我娘！打！给我往死里打！出来是我打着！小姐，是继父的马车。孙嬷嬷坐在车旁，头发乱了，脸上带伤，像是刚打完架。这里定是季清源，难道和沈府人闹起来了？这好戏可不能错过。绵竹，去拦车。是。这。孙嬷嬷，好巧啊！绵竹，你拦我马车干什么？让开！孙嬷嬷，妹妹可在马车上？说不在。原来是大小姐呀！二小姐不在车上啊。小姐，世子夫人才刚回府，听说是去了城外别院。城外别院，分明是去找世子了。我不能再听太妃的了。平儿，
给我打一桶冷水来，要井水。小姐，你要冷水做什么？只管去打，那么多废话干什么？小姐，小姐，再这么作践自己，要出人命的，快回屋吧，别管我，我就是要生病。平儿，摸摸我的头，烧了没？有点烫，奴婢这就去请府医。不准去，天亮后你直接去找世子，就说我病危。是，奴婢记下了。小姐，先回房暖暖吧。世子爷，府外有位平儿姑娘求见，说是王府来的。平儿，难道嫣儿出事了？世子爷，我家小姐昨夜突发疾病，刚受昏迷。小姐，打听清楚了，徐嫣儿发了高热，世子现在正守在她院里呢。萧燕安还真是个扶不起的东西，领了征兵的差事，父王定是寄予厚望。他倒好，说撂挑子就撂挑子，日后怎么立威信？还有那徐嫣儿，才几天就服人，真是高看的。小姐，您别往心里去，世子总有一天会明白您的好。我有什么可气的？他甘愿做妾，又动不了我世子夫人的位置。小姐，您就甘心看着，应该去争一争啊。傻丫头，争宠才是真委屈。有权有钱的世子夫人才舒坦，哪个当家主母靠争宠立足？那些满脑子情爱的，从来都没个好下场。这一世，王府只是我的船，但我不能再像前世那样愚笨。都给我快点，把这些全搬上去。妹妹这是做什么？光天化日的，打算明抢？季初和，你只握着铺子地契，里面的货全是我的。这铺子怎么来的？你心里没数？货是你的，那你占我铺子做生意这么久，租金是不是该结一下了？租金？自然，要么交租金，要么把货留下。我的人会按照仓库盘点的明细一一对数，若是少了，那便是妹妹偷了。沈公子今日一同前来，也算同谋，真要追究起来，可脱不了干系。元儿，算了，我们先走吧。你怕他？你可是想出兵役6策的能人，怎么能怕他？你就没点办法对付他？不对啊，前世季初和是听沈承景的，怎么他？父亲现在应该更在意我会不会对他失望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季初和变得如此淡定？究竟是哪里出了问题？妹妹，给货还是给租金？你选好了吗？元儿，我们先回去，这是从长计议。兵役6策。兵役6策，你想出来没有？我正在想。沈承景，已经有人献策了，你能不能上点心？只要沈承景拿出兵役6策，我就不用再受季楚河的气。我回去就加紧钻研，争取早有突破。好重的酒味！滚出去！谁准你进来的？季初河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年主，叫人来把这里打扫干净。我命令你，立刻出去！就因为被父王训了几句，就躲在这里买醉？萧燕安，你就这么不堪一击？你闭嘴！你懂什么？为了一个徐嫣儿，你就要荒废前程，这辈子就围着儿女情长打转？我岂会如此？你的书房堆满兵书，可见对兵法上心。那你可知，父王正为兵役改革之事烦忧。怎么，世子夫人还要插手朝堂事？年主，笔墨。这版兵役6策是我总结前世教训补全的，比当年给沈承景的详细100倍。小姐，王妃派人来请您过去一趟。知道了，这就去。这些纸墨还没干，就这么放着？先搁着吧。走，看看王妃找我何事。去把萧燕安给我揪出来！混账东西，为了个女人撂挑子，军中事务全不管，真是被惯坏了。
这小子倒没真颓废，虽说挨了训，还惦记着兵役改革的事。是我错怪儿子了，看他这眼下的狼狈，倒像是彻夜构思。安儿，你能有这份见度，为父太欣慰了。是为父以前对你了解不够。和儿，你快看，我是不是眼花了？难得父慈子孝啊！王妃快来，瞧瞧安儿写的兵役6册，大有可为。是吗？那可太好了。父王、母妃，那不是我写的。前世沈承景见了这6册，眼里全是抢功的算计，萧夜安竟主动推出去。那是谁写的？是季初和，字字句句都是他所想所写。和儿，这兵役6册全是你想的？回父王，是儿媳所思所写。哈哈，好一个巾帼不让须眉！和儿，这6册本王征用了，即刻便召郡守们商议，届时有疑问，还需你随本王一同前去解惑。父王，儿媳一介女流，抛头露面，恐引非议，不如以世子的名义呈上去。用他的名义，反倒玷污了这好策论。你有此才略，岂能以女子身份就埋没？原来被尊重、被认可的滋味是这样的。王爷，这6册献策甚妙，和儿不能当官，您可得重重赏赐。若是赏赐轻了，我第一个不依。那是自然，本王必不亏待。我没听错吧？这道经社策论怎么会是和儿写的？季郡守好福气啊，教出如此才女，才是远超男儿。可惜是位女子，不然将来必是国之栋梁。来人，将兵役6册抄写书份，即日让所有官员传阅，再张贴一份在府衙门口，务必尽快推行。季初和怎么可能知道？难道他也重生了？前世明明是沈承景的功劳，这一世竟被他捷足先登了。肯定是季初和记下了沈承景前世的策略，这一世便拿来冒充自己的。难怪前世他的策论平平无奇，这一世却突然有了惊世之才。母亲，听闻您身子不适，我带了些滋补的汤品，望您早日痊愈。你有心了。为父问你，那兵役6册真是你自己想的？父亲是觉得父王的话不可信，还是觉得女儿没这个本事？季初和，你少拿王爷压父亲！你是不是也重生了？妹妹在说什么？重生是何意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他没重生，那他怎么写出兵役6册？就知道他沉不住气。就算他记得前世的只言片语，现在兵役6册也已公之于众，他拿什么跟我争？说起来，我写的策论分明跟季初和的天差地别。清源竟还说他剽窃我，方才我还猜是不是季清源写的被偷了，真是高看他。这么说来，倒是巧了。沈公子不妨把你写的拿出来，咱们比对一下，也好还我清白。世子夫人说笑了，我写的那些不值一提，比起你的兵役6册，实在是班门弄斧，在下心服。你说什么？你不是快想出来了吗？元儿，你别再胡闹了！你是不是偷看了世子夫人的策论，记了些皮毛就逼我硬凑？明明是你写的，你怎么会想不起来？够了，闹够了没有？成何体统？父亲母亲若是无事，和儿便先回王府了。你还有脸哭？说6册是承景写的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给我说清楚！难道前世那6册是季初和写的？是沈承景冒领了功劳？我错了，我读错了。母亲，我错了，我不该任性妄为，和季初和欢亲，
现在知道错了有什么用？都是你勾引我女儿，你也不想想，你有资格娶我女儿吗？岳母需要血口喷人。成婚前我与清源并无瓜葛，是他大婚当日突然出现在沈府，哭着说非我不嫁。我一时糊涂被他哄骗，如今悔得肠子都青了，娶了这么个飞扬跋扈的蠢妇。你敢骂我女儿？沈成景，你这个没心没肺的狗东西，我后悔嫁给你！你滚！我再也不想回去跟你过苦日子了。今日府中可有什么情况？徐太妃那边来报账了吗？报了，半分收敛都没有，拿来的单据也是乱七八糟的。小姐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时机未到，再等等。母妃忍了10几年，不差这1个月。小姐说的是。世子这2日，母妃，您和世子又因为徐嫣儿的事起冲突了？我已经将他禁足，他再敢去见徐嫣儿，我打断他的腿。母妃万万不可，赌不如输。你越反对，世子越离不开徐嫣儿。和儿，你太懂事了。母妃永远向着你。母妃，世子现在是什么态度？绝食呢。果然是被宠坏了。世子不知道，绝食这种事只对心疼他的人才有效果。母妃莫要伤心，徐嫣儿是什么本性，咱们心知肚明。只是世子迷了眼，只看到他的好。两人朝夕相处久了，世子迟早会看清他的真面目，到时候他嫌恶都来不及。母妃放。夫人，世子3天没沾水米了，再这样下去要出人命的。去备清粥小菜，清淡易消化，量不用多。季初和，谁准你进来的？滚出去！世子饱读诗书，却干这不忠不孝的事，还有脸冲我大呼小叫。你于公，你擅离职守，视为不忠；于私，你糟践身体，视为不孝。你敢说我说错了？我知道你是来劝我的，别费心思了。母妃不答应我纳嫣儿，我就绝食到底。用绝食逼父母，算什么本事？要谈条件，先拿出资本来。什么资本？兵役改革的进展和难题，你把这事儿做好，才有资格跟父王母妃谈条件。打铁还需自身硬，你有能力才能说了算，否则什么？否则季初和，你放心，嫣儿绝不会觊觎你的位置。若我与他有了孩子，我必让他们做嫡子嫡女，这辈子我也只纳他一人。是，世子只有徐小姐一人，也只和徐小姐一人生孩子，我便依世子所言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资料你慢慢看，我先告辞了。你和徐嫣儿的深情，迟早会变成天大的笑话。王妃成了。好，那混小子肯吃东西了。何止啊！世子夫人刚进去扮主香，世子就端碗喝粥了，现在正对着兵役资料熬夜呢，那股劲头从没见过。在我这儿横眉竖眼的，到和儿跟前都乖顺了。这真是……太妃别急着拒绝。苏嬷嬷管库房算账目，是一把好手。李嬷嬷采买从不吃回扣，他们都是王府老人，您应该认得。你想得到吗？让你的人管我的库房，我的老底儿不都被你扒光了？苏嬷嬷、李嬷嬷是王妃的得力人，放我这儿是屈才。本宫这里不缺管事，不用你费心。既然太妃早有安排，我便不越界，但粗事杂活总需人手吧，总不能让您宫里的人忙不过了。王嬷嬷，挑几个留下，其余的都带走。你，还有你，留下吧。人挑完了，没别的事儿就退下吧。那和儿告退，太妃保重身体。求母妃同意我纳嫣儿为妾，若不答应，我自愿放弃世子之位。萧燕安，你再说一遍，为了那个狐妹子，你连世子之位，连爹娘都不要了，你这个逆子！看来这几日徐嫣儿又吹枕边风了。前世季清源争不赢徐嫣儿，这一世我同样也争不赢。还好我要的从来都不是萧燕安。母亲，
宁差使做庙，不毁一门亲。世子与徐小姐情深至此，我们做亲人的怎能眼睁睁看他爱而不得？更不能让骨肉亲情败在儿女情长上。儿媳恳请母妃成全他们，让徐燕儿入府为妾。你怎么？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世子可还记得此前徐小姐拒做妾室时，我没脑死的蠢货，连五妹子迷的魂都没了。母妃，戏文里的情爱不都这样，要死要活才显得深情？难道我们真逼得他把徐燕儿养在外面？那才是真的难看。和儿说的对，越逼他越跟我们离间。可他还说要去和徐燕儿商量，要是那女人不答应，我们都退了步，反倒被他们踩着脸拒绝，脸往哪儿搁？母妃放心，徐燕儿绝对不会不答应。和儿，委屈你了，他半点不顾及你的颜面，你还处处为他着想。若真让他们在外面搭伙过日子，我这世子夫人才是彻底没了颜面。对啊，被他这么一闹，倒忘了这层道理。嫣儿，拜见王妃，拜见世子夫人。燕儿，别怕。上一次世子要拿司嬷嬷，让他起来吧。燕儿，委屈你了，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受这种苦。世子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我什么苦都能受。嬷嬷这是在生什么气呢？小姐，你就不该松口，早该断了徐燕儿的路，让她永远别想进王府的门。该来的挡不住，我拦着她入府，难道能拦着世子把她养在外面？100个妾我都能容，一个外室却会让我这世子夫人颜面扫地。世子夫人，司嬷嬷深夜前来，可是有什么要事？老奴是替王妃给您送东西的，这里是王妃所。季初和，母妃还在气头上，这事儿得麻烦你帮个忙。嫣儿虽是妾室，但我想给她体面，你能不能安排人将这聘礼单子上的东西送去嫣儿那？这有何不可？这上面的东西都是世子的钱财，除了世子的这一份聘礼外，府中纳妾的规矩，我一样也不会少了徐姨娘的。谢谢你。对了，徐姨娘入府后，世子打算安置在何处？不用另找院子，就住墨园，我已让人收拾好，不劳你费心。行，世子还有别的事吗？没了。季初和，你是个好女人，只是我终究要辜负你了。世子这话严重了，我早说过，我要的只是世子夫人的位置，如今我稳坐这个位置，谈何辜负？世子，先进屋，我有一个惊喜要给你。嫣儿，去换上它。今日，我要与你拜堂成亲。世子，我好看吗？好看。吉时到，我们拜堂。鄂伯，先吃点东西垫垫。世子，春宵一刻值千金。世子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去趟净房，你赶紧收拾。没有落红，萧燕安要是发现，我百口莫辩，要是传到王妃耳朵里，还是应该听听嫣儿的解释。哎呀，不许看！老奴给世子徐姨娘请安。恭喜世子，贺喜徐姨娘，老身就先行告退了。撒谎造假如此自然，他跟我所言都是真话吗？我想起府衙还有公务，先走一步。世子，你不是说陪我去给母妃敬茶吗？我怕。怕？这王府你住了10多年，难道王府是吃人的地方？世子，小姐，您说怪不怪？
世子今早竟丢下徐嫣儿去了府衙。男人果然都一样，得到了就不珍惜。萧燕安应当舍不得让徐嫣儿一人去敬茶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世子夫人，墨园的桂嬷嬷求见。让她进来。世子夫人，这是徐姨娘的原帕，按规矩呈给您过目。知道了，今日敬茶要去长宁宫，母妃和太妃都在，你让她好生装扮，别失了王府规矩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吩咐。桂嬷嬷，且慢。啊，夫人还有何吩咐？把锦盒给我看一下。小姐，这污秽东西碰不得的，脏。这东西先放我这。王妃先前闹得凶，如今还不是让徐嫣儿入了府？季初和空有主母名头，抓不住世子的心，又有什么用？今天我非要让这对婆媳下不来台。太妃娘娘，您这几日气色瞧着亮堂多了，想必最近睡得安稳。好多了。这就好，不过人老了，气血易滞，您可别总闷在屋里。我听太医说，每日走动走动，出点薄汗，最是养身。走动？我看你是想把我这老骨头折腾散骨。太妃说笑了，就是慢悠悠晃着，比散步快一点就行，哪能算折腾？哎呀，太妃您头上的点翠嵌珠簪也太衬您了，配您这肤色好看的紧。这是早年先帝赏的。原来如此，孙媳说句大逆不道的话，您这身带仪态，戴上这发簪，完全不出18、19岁的姑娘家。实在是，昨晚伺候世子太累，一时睡沉了，还望各位娘娘恕罪。伺候世子确实辛苦，晚些也情有可原。太妃说的是，徐姨娘先起来吧。快上茶吧，这杯妾室茶喝了，也算全了规矩，好让徐姨娘早些回墨园歇着。这个季初和揣着明白装糊涂，比千年老龟还能忍。嫣儿给太妃娘娘敬茶。拿着吧，入了府就安分些，好好伺候世子，早日诞下子嗣，才是你的本分。谢太妃赏赐。嫣儿给王妃敬茶。你既入府为妾，需时刻记住自己的身份。若是恃宠而骄，不敬。桂嬷嬷，你今早将原帕拿去给夫人，她有没有说什么？姨娘，夫人把原帕留下了。什么？她留下我的原帕做什么？奴婢也不知道，更不敢问夫人啊。桂嬷嬷，夫人当时可有说什么？还有，她是什么表情？夫人没说什么，表情也很正常。季初和心思太深了，万一被他看穿原帕作假，我就完了。姨娘，刘华宫来人说，世子夫人请您即刻过去一趟。季初和这个时候找我，他想干什么？来人没说，只催着你赶紧过去。徐姨娘，原帕上的落红，你最好解释清楚。季初和，你少血口喷人，你这是想诬赖我。诬赖你，需要找宫里的嬷嬷来验。小姐，打听消息的小厮回来了，世子去了醉仙楼。他这是不愿面对自己被蒙骗的事实，只能躲在酒里装糊涂呢。小姐，这事要不要告诉王妃？万一徐嫣儿有了身孕，恐生事端。先不用，徐嫣儿未必撒谎，医书里确有记载，并非所有女子初次都有落红。可她确实作假了，是怕世子怀疑吗？可不是吗？女子的清白需要各种佐证，男人是否清白倒是无人计较。可您是当家主母，此事涉及妾室清白子嗣的血脉，你已经被卷进来了，不能再拖。我知道，得想个最妥当的法子，既不能让王府蒙羞，也不能平白冤了谁。看在母妃给的那些地气庄子的份上，我也该操这份心。嬷嬷，吩咐备车去接世子。这里不是墨园。世子醒了，洗漱一下，一起用个早膳。刚好我有话要和世子说。
世子站着干什么？过来用早膳吧。这感觉竟莫名让人觉得心安。世子一会儿还要去府衙，咱们边吃边说。关于徐姨娘落红的事儿，你有什么打算？还要先谢谢你，没把这事告诉母妃。我没说，是怕母妃动气伤了身子，跟世子无关。但这事瞒不了多久，母妃迟早会知道，你得尽快做决定。他为什么要骗我？我那么想他。你是认世子，是你回来了吗？哎，姨娘，这是避子汤。你说什么？避子汤？不可能！世子怎么会让我喝这种东西？姨娘息怒，真的是世子的吩咐。张府医就在这儿，你不信可以问他。徐姨娘，这碗避子汤确是世子亲口嘱咐老奴接好送来的，还说务必看着您喝下去。说谎！你们都在说谎！是季初和，一定是他的主意。滚！都给我滚出去！谁再敢提避子汤3个字，我撕烂他的嘴！张府医，这可怎么办？药也洒了，姨娘又不肯听劝。徐姨娘情绪激动，咱们硬逼不得。世子交代过，这事不能含糊。我先去府衙回话。是季初和告诉你，我的落红是假的，对不对？徐嫣儿，你能不能别什么事都扯到他身上？世子，你不要被他迷惑了。他嘴上说着不争世子的宠爱，可是他哪里像不争的样子？这都是他以退为进的手段。他想借着落红一事离间我和世子的感情啊！挑拨！是我亲眼看到那方白布上干干净净，连半点痕迹都没有。徐嫣儿，你为什么要在原帕上作假？是不是心虚了？我是清白的世子，我从小在太妃身边长大，听了多少女子视生不如死的话。我怕你嫌弃我，怕王妃借着这事把我赶出去，更怕季初和抓住把柄，让我永无出头之日。世子，我好不容易才嫁给你，哪怕只是个妾，我也知足了。我真的不想失去你，世子，我错了。季嬷嬷，叫春生过来一下。小人参见世子夫人。你去安排一下，将徐太妃身边心腹的底细好好查一查，再查查徐太妃名下的私产。是，小的这就去办。哼！母妃息怒，事发突然，儿媳是怕您动气伤了身子，世子已让徐姨娘服了避子汤，眼下先稳住局面更为要紧。安儿，从今夜起，你搬去流华宫，每月只准回墨园10日。你敢违逆，我打断你的腿！母妃，少废话，我的话就是规矩。四嬷嬷，盯着他收拾东西。绕来绕去，倒把我推成了靶子，这哪是罚他？绵竹，快给小姐和世子铺床。世子，这些日子委屈你住偏殿，可否？好。小姐，这怎么行？嬷嬷去盯着偏殿的事便好，缺什么直接去库房取，不必报备。小姐，王妃特意让世子住进流华宫，不就是要您赶紧怀上嫡子？您怎么还让世子住偏殿呢？王妃此事急切，不过是因为萧燕安膝下空虚，等世子真出生了，王妃就不会非把萧燕安绑在我身边了。嬷嬷，我跟萧燕安这辈子都不会有孩子的，我过不了自己这关。好，听小姐的，是老奴糊涂了，您的确犯不着委屈自己。徐太妃来淮阳的时候身无分文，这才多少年，名下竟然有这么多铺子和田产，可见从王妃手里捞了不少银钱。小姐，咱们安插在长宁宫的人传回消息，说见着徐太妃床边有个暗格，她常趁没人时拿出些书信翻看。暗格、书信一并彻查，不留死角，把这个不经意送到徐嫣儿眼前。老奴懂了。母妃，徐姨娘揭发长宁宫单据作假，儿媳疑心府中财物遭人私吞，请母妃恩准，由儿媳彻查长宁宫。准，账目真假一查便知，绝不容有人中饱私囊。
太妃娘娘，孙喜才查了1月账目，账上变短了数千两银子。太妃，对不上的银两，您可知去处？哼，无非是哀家存了些私房钱，你们何必小题大做？太妃娘娘，自你来淮阳后，我自问从不短您的吃穿用。你们不懂，哀家穷怕了。当年我与王爷过冬，连炭火都烧不起，冻得手脚生疮的日子太难熬了。那太妃这些年一共存了多少私房钱？王妃，你这么质问本宫，是在审贼吗？哼，不问自取便是盗。和儿，把东西拿上来吧。太妃娘娘名下有田产8处，银铺3间。你怎会知道？父王，您打算什么时候出面啊？再闹下去就收不了场了。先回去。父王，长宁宫都乱成那样了。太妃，劳烦您亲手打开这个匣子。不必等了，来人，撬开匣子。信里全是儿女情长，字眼龌龊不堪。只是这落款原圣，听着格外耳熟，却一时想不起在哪听过。平王，平王，太妃，你到了淮阳，还私下与平王联络过？他早被皇上软禁在帝都，别说我来淮阳后，便是在帝都时，也早已与他断了联系。你们满意了吗？满意，就凭这些信，足以让淮阳王府株连9族，满门抄斩。王爷的身世，到时候怎么说得清是先皇血脉？昨日父王跟我说了许多女子持家的不易，我满脑子都是你。世子刻意来找我，总不会是为了说这个吧？也没什么大事。世子这几日也辛苦了，既然无事，便回房歇息吧。刘华宫就不留你了。我今日当真无事。你想不想出府转转？街上新开了家点心铺，听说很是别致。不去。世子，我还有账册要核，若没别的事，劳烦你先出去。那我先出去了。小姐，方才老奴去偏殿瞧了，世子竟把墨园的东西全搬来流花宫了，连他常用的砚台都摆上了。母妃，方才张府仪从徐姨娘院里回来，确诊了，是喜脉，有孕了，她倒是好福气。恭喜母妃，用不了多久，您就能抱上孙儿或孙女了。和儿，委屈你了。这个孩子，你想留吗？自然要留。孩子是无辜的，也是王府的血脉。母妃，儿媳以为子嗣与嫡庶无关，全看心性与能力。多少世家也靠庶子撑起门户，重振家业，便是这个道理。你这孩子倒是把话都说到母妃心坎里了。和儿，你放心，母妃知道你心里的坎，绝不会逼你做不愿的事，包括和世子圆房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王府就妾身参见世子，世子夫人。夫人，你想留下这个孩子吗？世子此言是不想要这个孩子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是说，一切听夫人安排。毕竟这孩子不是嫡子。不是嫡子又如何？难道不是世子的血脉？是我的血脉。虎毒尚且不食子，世子何出此言？我更做不出残害妾室子嗣之事。我早已在母妃那里表明态度，王府子嗣只看心性和才能，不论嫡庶。姬初和真这么想吗？他不仅不嫉妒，还愿意护着我的孩子。母妃，徐嫣儿肚子里的孩子，您真打算让他留下？那是徐姨娘，再用力！好痛，好痛！徐姨娘，再加把劲儿！孩子的头已经露出来了，深吸气，用力呀！生了，生了！
恭喜姨娘是个小公子。我生了个儿子。世子夫人您瞧，这孩子多壮实，白白胖胖的，胳膊腿蹬得可有劲儿了。前世我身子孱弱，幼儿出生时瘦得像只小猫，如今这孩子这般康健，真好。对了，世子夫人，这孩子身上还有个记号呢。